真的是做贼喊抓贼，来看到台中有一名林姓男子跟租车公司有债务的纠纷。日前双方在街头追逐，林姓男子自己跌倒受伤，眼见无法脱身，竟然报警谎称说是遭到对方殴打。不料警方到场时，一包毒品意外从身上掉落，警方怀疑案情不单纯，随即调阅了监视器画面，当场戳破了男子的谎言。人行道上，黑男子与白男子一路追逐，黑男子疑似高速跟跌倒在地，跟着另一名男子曲折到场，一下车也冲上前找他理论，眼见无法脱身，黑男子竟然报警，谎称遭人殴打。地上那些是什么？这东西不是我的、啊。不是你的，怎么从你身上掉出来？不可能从我身上啊，诬赖我！不料远景到场，一包毒品意外从男子身上掉了出来，还在包包内搜出针筒、吸食器。男子狡辩不成，竟恼羞成怒，朝远景大骂《三字经》。你无要紧啦！你行安那？你怎么写行安那？根据了解，28岁林姓男子与租车公司有债务纠纷，积欠35000元不肯出面还钱，还把车辆撞得满身伤。租车业者得知后，林姓男子出没在台中大里，立刻前往堵人。不料林姓男子心虚，拔腿狂奔，棍中明明是自己跌倒，这样谎称遭人殴打受伤。林男见对方欲报警协调时，担心身上藏之毒品遭查获，于逃离现场时自行跌倒受伤，便谎称遭人殴打等情形。后续于林男随身包包内查扣毒品等证物，因为一包毒品意外露了馅，警方随即调阅监视器还原真相，戳破男子谎言，根本做贼喊抓贼，讯后以毒品罪嫌将他移送侦办。记者曾部报道。